最后一针完之后呢，我们对着第一个短针做引拔。这个是起立针，这个是引拔针，3位一体，所以这两个不要勾，这两个不要勾。当你看到3位一体的时候，就表示已经到结尾了。所以呢，这是你的最后一针，第一针在这个位置。这个小小的锁针是起立针，起立针下面的这个是引拔针，所以这个呢就是短针头，这就是第一针。我们把它做引拔，穿洞，勾过来，再勾过来，这样就可以啦。